关注何医生健康不挂科。大家好，我是何医生。那很多人感染之后新冠以后会出现这种嗅觉的失灵、味觉的减退闻不到东西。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问题呢？如果出现了这种问题该怎么办呢？那今天就跟大家分享2个常见的嗅觉丧失的原因，还有3个帮你解决嗅觉丧失的方法。那大家认真听，肯定能学会这2个常见的原因以及这3个解决的办法。好的，那首先呢，我们来聊一聊就是这2个常见的嗅觉丧失的原因。首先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嗅觉细胞被这个病毒袭击。那嗅觉细胞呢，主要呢就分布在我们鼻腔的顶部。病毒感染之后呢，会使我们鼻腔黏膜出现这种充血、水肿，鼻腔的分泌物机械性的阻塞这个嗅觉，那么导致这种阻碍这种我们说气味分子跟我们嗅觉受体的一个结合，导致出现传导性的嗅觉障碍。那么第二个原因呢，就是鼻塞黏膜的这种鼻腔黏膜的这种脆弱性。我们鼻腔的黏膜经常暴露在外面，然后很容易被外界因素侵害。新冠病毒感染之后呢，病毒会直接影响嗅觉神经元跟神经纤维的活性。那简单解释就是嗅觉神经变得不灵敏了所以感染新冠病毒之后会出现这种嗅觉的丧失。那么接下来呢，就跟大家聊3个缓解嗅觉丧失的方法很重要。那首先第一个方法很多人都不知道，那么就是穴位的按摩。那如果出现这种嗅觉失灵的问题我们可以去按揉一下我们鼻部周围的一些穴位。首先第一个推荐大家的穴位呢，就是迎香穴。迎香穴的定位主要就是在我们鼻翼外缘的中点旁。那么我们呢，鼻腔旁边的这个鼻唇沟鼻唇沟的这个中点这个中点这个地方，这个鼻翼旁边的这个就是迎香穴。我们旁边按一下有酸麻的感觉，然后我们按揉3到5分钟，然后呢，随着迎香穴往上推到我们鼻唇沟的最顶点，也就是说我们鼻翼软骨跟鼻甲的交界处，那么这个进这个鼻唇沟的上缘顶端，那么就是第2个穴位鼻通穴，也叫做这种上迎香。那这个穴位也是非常好的通鼻窍的一个作用，帮助我们疏通鼻腔周围的一些经络。那周围的经络疏通了，就有助于帮助缓解嗅觉失灵的问题。那么第3个穴位呢，就是印堂穴印堂穴就是我们2个眉毛中间的这一个穴位，就是印堂穴了。正中间2个眉毛的正中间就是这个印堂穴。那么这3个穴位都可以帮助我们疏通我们这种鼻腔周围的经络，打开鼻腔来恢复嗅觉，都是有一定的帮助的。那第4个穴位呢，就是合谷穴。那合谷穴呢，就是在我们的这个第2掌骨第2掌骨桡侧中点桡侧中点这一个穴位，我们用手的拇指这样子按揉一下手指的拇指这样按揉，那么会感觉到一种非常酸胀的感觉。那这一个就是合谷穴，那么按揉3到5分钟也是可以的。中医里面讲肺通窍于鼻肺气闭塞了，所以鼻子也就闻不到气味了。所以呢，可以取这些穴位来达到这种宣通鼻窍的效果。那第2个方法呢，就是说闻一些有刺激性的一些味道的东西，我们可以去闻一些比较香的，来去帮助我们刺激这个味觉的细胞。比如说我们可以去闻一下咖啡咖啡有非常好的这种香的味道你可以煮一杯咖啡，然后多闻一下，闻它个5到10分钟然后呢，还可以闻柠檬。那柠檬切开之后挤压一下这种气味也是可以闻它5到10分钟。那除了这些，包括其他的醋橘子皮还有其他的一些相对比较香的这些食物可以闻一闻。那么有一项研究它是这么做的，它是针对140名的嗅觉丧失的人群进行研究，连续2个月，每天闻至少
4次这种气味，可以显著的改善受试者的嗅觉。研究人员就表示，如果是没有柠檬玫瑰等等这些常见的气味浓烈的香料，也是可以尝试的。所以说很多人用这个方法也是可以比较好的帮助嗅觉的缓慢的恢复。那么第3个方法呢，大家应该要学会，那么就是推我们的肺经。刚刚也讲到，肺开窍于鼻，那么我们推一推我们的肺经会有比较大的帮助。那肺经呢，主要就是在我们的手臂的内侧内侧，这就是内侧，这边是外侧，内侧的上1/3处上1/3处这个就是肺经。那从我们的腘窝的到我们的大鱼际这个地方就是大鱼际，这个地方大鱼际，从腘窝到大鱼际，那么连成一条线其实就是尺泽线一直推到我们的鱼际线这样子推下去从尺泽就是我们相当于我们的肘窝这个地方一直推这样子推都是可以的。对于打开我们的鼻腔帮助鼻子通气，帮助我们这种恢复这种嗅觉都是有比较大的帮助。那么嗅觉的一个丧失很多时候它需要比较长的时间，有些几个月，有些半年才能恢复。所以说我们对于这种出现这种嗅觉失灵的这一部分人群呢，除了治疗，那平时我们可以通过以上3个方法来去帮助恢复。但是建议呢，一定要坚持一定要坚持，要不然的话，这个嗅觉问题的这一部分人群呢，恢复起来会非常的缓慢。那这3个方法是需要大家学会的。那除了这3个小方法以外呢，如果比较严重的，超过3个月以上都没有恢复的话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服用一些其他的，比如说通窍鼻炎等等这些通鼻窍的一些药物，或者做一下针灸，那么都是可以的。好的，那今天就跟大家讲到这里，关注回声，健康不挂科，我们下期再见。